安尼，李秀芳，甲咱王彩华吼，共同甲咱带动一个大事，甲咱叫小新威，甲阮哩家做咱的赞助单位，有当金曲哥哥，会当促进出后进财宝，在新上进出的宝，会当少年甲老食全拢做无烦忧无恼，会当趁钱趁到可可可，会当每天生活都能够很快乐吼。来，好，节目不间断，继续安排我们的小茉莉带来好听的歌曲《醉一心》。来，我们这里阿娜非常水吼，来，我们的小茉莉带来好听的歌曲。的掌声哈！哎，搞你家婆像你家婆家这样水，好人说好朋友，无论做事业、做生意，拢当趁钱当出去趁水。嘛，感谢咱好朋友来到现场吼，猪头甲恁听到尾，啊，人做事拢当大拍尾，会当大进财，会当大发财，上主要会当天天开心发大财哈！